挑水翘课、挑水花鸟、挑水鲈鱼都做过了，很多粉丝让我做一个挑水鲫鱼，今天给大家安排色香味俱全，味道霸道惨了。杀好的小鲫鱼卸刀改花刀，花刀不要改太深了，改到肚皮上容易煮烂，尾巴也修一下，装盘腌制，加盐、味精、鸡精、啤酒，涂抹均匀后腌制两分钟，加正宗红薯粉，不容易脱粉，更加嫩滑。起锅烧水，花椒、料酒、老姜去腥，盐增加底味，味精、鸡精、大葱，加点花猪油。水后把火调小，下腌制好的鲫鱼，下锅后不要动它，保持微开就行。火大了容易煮烂，煮四分钟捞起，装盘里备用。起锅烧菜籽油，注意加点花猪油、花椒、泡椒、泡姜、姜蒜末炒香，孜姜碎、小米辣炒出辣味，大料粉加一勺水，盐、味精、鸡精、白糖，烧两分钟，再下生鱼孜姜、小米辣勾芡，再加点锅边醋、青海椒、鱼盐葱、藤椒油，给鲫鱼均匀的淋上料汁。这道麻辣鲜香的挑水鲫鱼就给大家做好了，鲜香开胃，简单又好吃。梦中吉祥茶子，记得告诉我，我来给你做。